那大家看到这个电视柜其实是看不见我们的电视的，那看怎么把我们的电视给展现出来呢？用我的手轻轻的滑动一下，大家看到这两扇推的门就像蝴蝶的翅膀一样缓慢的打开，那我们的电视就呈现在了我们的面前。那这个门还可以通过我的手里面的遥控器来实现关闭的效果。那还有一种开启方式，就是现在家里面都提倡智能化，天猫精灵，打开推拉门，马上打开开关。OK， 这样推拉门同样也会缓慢的打开。OK， 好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两扇推拉门，当它关闭之后，整个推拉门和我们的柜体是呈现了一个平面化的这样的一个形式。那这个就打破了传统我们推拉门是那种错综的那种推拉门，这样就会节省我们更多的空间。同时，这个推拉门它最高能做到3米，最宽能做到1米8。那它的最大的承重能做到60公斤，这就是我们的魔方电视柜，您喜欢吗？